烧烤，进来一根烧烤肥肠。里面有大葱，这个是牛筋肠，来，你看，牛筋肠，赞！每一根是180克，29.99给你们发10根，这也可以直接吃的。这透明的都是筋，
抗血肠。妈妈有一双筷子。我就先放锅里晾晾吧。这个鸡是你昨天点的没吃完哦。昨天我还没吃了。你住手，我吃呢。我吃了，你咋到厨师这样吃？我这就算了吧，热剩也吃不掉的。哪个好吃？这是牛皮牛头皮啊，下面这是皮冻。这个没啥好吃的。牛皮冻、牛头筋吗？那是这是牛头皮啊。这是皮冻。你确实不是吗？这是什么？青筋。听不懂吗？老鲁吗？你吃，你吃。现在养鲁吗？那昨天没啥，我妈可吃的。一排吧。妈妈一排。你爸看着走。啊，连皮的，哎，看着走，给我他这样就退了。我这哪就退哪了。吃不错。这咱们水肠也可以啊。那点水肠好吃。那水肠好吃。算你请我吃饭了。那就是我。啊。算你请我吃饭了，好吧。好。现在我们出去，就是拿回来。肯定啊，打包打包再回来，节约粮食啊。爸爸。爸爸接好了。后边怎么主要胖吃？刚才吃好脖是自己养的那个吗？不是用的高压锅，用的铁锅炖出来的。羊呢？羊应该不是。我只听见他们在吃喝鹅叫呢。这烤羊腿吗？上面有烤乳猪，但是得提前半天就得进。真的吗？我想吃烤，我没吃过烤乳猪呀。够了。哎呀，来吧。葱，跟着那腿去的走的，我知道。跟着那腿去走，感觉很大了。
这就很将他的安全当做退休，啊，不一定啊。高危职业，看到吗？我们看他是咋回事？跟他们那不毛，就看就那个办这办实验。对啊，所以说高也挺高危的，看到吗？不行，那就方面，关键多着，开门的都是先到。所以处分一个很正常。就那个副队出来就是要。两家讲的那两家天宝府的开门的哦，嗯，那政府这个可能是先知的也是他。这家的粽子好吃一点，多好吃，同样好吃。我说那个粽子，嗯，就从甜甜的，你尝尝。嗯，了不起，哎，我打的完全快好点了。小芳，小芳，你刚才哪的了？哪的？还是这个快到后了？你说下来就下来了。那都干着你啊？啊？那都不那个都多了，好像啊、哦。嗯。啊？嗯，你可以吃吃，应该的，知道。他们张馆长还都考到女张馆那个今年毕业的呢，嗯，考到兰州市公安局城关分局了，男的好像学的也是法律的，嗯，他毕业了还没，就今年是因为他们考试呢，省考没考试，这是省考嗯，你那是考的时候主要考好像是每年毕业，他不是他爸和官是聪明啊，我知道你爸他们不是他的聪明，你是我的爸爸那是怎么说话的，这个还是大学的哦，那就把公立光的管我公立公司是考掉了，又看不出来呢，七月份就让他上班的，嗯，又要供七月份上班，他是累跑了该走又走掉，这样的才会的就正式上班的，我们好像就是这样子啊，他还是考研究生上，上班是年嘛啊，两年没上嘛啊，嗯，两年考的嘛啊，嗯，差不多了，但是我们时间，差了一年嘛就是，没错。哈喽姐妹们，今天吃葱油海肠。嗯，老咸了。配菜都好吃。
陈皮。三种馅儿，咸蛋黄、五仁、哈密瓜，皮也是三种馅儿。Thank you.